冬米，冬米，冬米今天要当小主持人是不是？没错。加油，我们去楼上对词吧。行。走。走。你之前排练过吗？冬米。没有。来，我们来走一遍哈。一上来是，冬米，你先对大家说：“尊敬的龙叔叔，你说大，你介绍大人好不好？”嗯。好，来，都有谁？亲爱的龙叔叔、小七姐，还有猫咪哥哥。好，然后你说大家好。大家好。好，然后我们一起欢迎参加我们的晚会。我说，正式说的时候要使大指还是小指啊？正式的时候没有指。啊啊！对呀、啊，都背下来了。你以为呢？我真的背不下来，记忆有点差。你没事，你就只需要。我记忆有点差，好像只有七秒钟。七秒钟。你也是鱼吗？你也是鱼，只有七秒钟。你要是鱼的话，就给它买牙，等会儿放锅里炖，放锅里炖。橙子哥哥，拜托你帮我画几个圈的那种，就是圈出来。这是你的词儿吧？你看，对，这不都是你的词吗？这一行都是你的。哎呀，那我去弄画一下。这一这么多吗？对啊。紧张。没关系，不用紧张。走，我们去下面。还是两个女生唱。你的笑容出着阳光。所有人一起唱。大声唱！欢迎你，我的奇妙小森林，向你欢乐伴奏忧伤，小天上的白云，做梦的形状，幸福的方向，久久不远的。你叛逆过吗？你叛逆过吗？你是不是一直都是好学生？你觉得我是好学生吗？在学校专业贼差，贼差，都挺差的，都不太行。你绝对是好学生啊，是吧？为什么？你把优秀两个字展现得淋漓尽致。好了，你们该上去换衣服了。换衣服，我们换衣服。小公主，橙子哥哥。哦，这。哎呀，这么好看呀、啊！这样的小金鞋。哎呦！橙子哥哥当我的王子。哦，我当你的王子。嗯。好啊，那怎么了？还可以这么转啊！可以这么转，哎呦！哦，你看，好，来做一个跳，跳，呜、哦。来转个圈，你我的心啊，森林。好了，舞会结束了。这个 T 字呢，就是舞台的中心，咱俩一人站一边，好不好？你站在冰这边。和大家见面，今天呢，我们欢聚一堂，在这里举办一个森林奇妙派对。可能发现我身边多了一位小主持人。大家好，我叫多米，今年五岁。你来介绍一下今天观众朋友都有谁，好不好？龙叔叔，对。猫咪哥哥，对。小鸡姐姐，到。还有我们可爱的 Emma。还有婉清、小宝，还有千里，大家晚上好，欢迎来参加我们的森林派对。第一个节目是什么呢？多米，你知道吗？知道。儿童剧。
守护小森林之家，耶！儿童节，你期不期待？期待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问我们今天所有小森林之家的朋友们，大家对这个节目有没有信心？有。那接下来，我们有请小森林之家的所有的朋友为我们大家演出《守护小森林之家》。多米，你觉得刚才《守护小森林之家》这个演出精彩吗？精彩。所以说，我们最后知道了一个什么道理？是不是要团结？对。我也学会了。好，现在来一个灵魂拷问，小宝。宝哥。刚才第一次你没有给大灰狼开门，但是如果不是大灰狼来敲门，是大鸡腿来敲门，你给不给他开门？多米啊，这些天你在家听的最多的一首歌曲是什么歌曲啊？是我们小森林的那首歌。你们觉得奇妙小森林这首歌好听吗？好听。好听。好。五位小朋友千里小宝往前挨骂，准备上场。准备上场。老爸你下去吧。老爸你下去吧。我下去。啊，这个节目也有我呀。你不重要了已经。橙子哥哥每次跟我们睡觉的时候都讲故事，你得多看点公主电视，讲公主的好吗，橙子哥哥？被吐槽了。橙子哥哥给我讲公主故事。你是我唯一见到的一个哥哥会魔法，他会变魔术，而且还送给我的魔法书，可以让他变长变短。我的橙子哥哥会很多本领哦，他会弹钢琴，还会弹吉他，还会弹木琴，他还会吹口琴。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。那现在，这一个透明的玻璃球变成了一个真的棒棒糖。啊！夏天就要结束了，山谷里弥漫着一层层薄雾。小森林之家，我最喜欢的是橙子哥哥，我很喜欢他，他也很爱我。你怎么知道他爱你啊？因为我趁他不注意的时候，我给他装了一个感应器，感应器可以告诉我他心里想什么。如果我一问，我一查他，他一定会告诉我，真的会告诉我的哦。嗯，那你查什么了？我一查，滴滴滴，然后他说。大家送礼物了，没有礼物。艾玛，你刚才说让我多看点公主的电视，讲一些公主的故事。你们喜欢听我讲故事吗？我
喜欢听你的那个云朵面包。其实呢，我给大家准备的礼物跟故事有关。故事？哎，你看，这是橙子哥哥专门做的橙子牌的袋子。把这个橙子给它贴上。专属小布袋子，小森林特制。哎呀，做好了，蛮好看的。橙子牌的袋子，每个小朋友都有一袋。你们看看里面是什么？哦，好棒！里面是一个 U 盘，这个 U 盘里面有我给你们录的故事。哇！你们想我的时候，可以把这个 U 盘插到电脑上，就可以听到橙子哥哥跟你们讲的故事了。U 盘，回去就可以听到了。嗯、啊。要睡觉喽，小宝。早起的孩子有肉吃，只有好好睡觉才能长得高高，不会摔跤啊！摔跤小队长千里，冬米冬米不能再闹了。现在很晚了，橙子哥哥讲完故事，你就要听妈妈的话睡觉了。艾玛小公主，早点睡觉才能成为世界上最美丽的人鱼公主。婉清啊，你最乖了，要听妈妈的话睡觉喽。橙子哥哥要开始讲故事了。你们想我的时候就可以打开 U 盘听一听我给你们录的故事在里面。其实就是改变最大的我觉得是还是心态上嘛。一开始来说哎抱着很多目的。就说哎我也不行，我要把这小朋友们在这段时间我必须得告诉他什么东西。但你发现孩子们你是没有办法强求他的。你就只能说是你在生活中慢慢的浇灌他。你必须得你先跟他们打成一片。后来我就慢慢的就是跟他们变成同龄人了，我自己哎感觉心态也变得很年轻，就是没有那么大压力的时候反而自己觉得也挺快乐的。